我美妆博母纵横影坛数十年，可以算是一个影后了。你什么作品？没有作品啊，我说的影后是眼影的影，不好笑吗？此刻笑，弹幕给我笑，打哈哈哈。好了好了，这期视频是跟大家讲眼影啊，因为有粉丝在后台问博母的眼影都有哪一些啊。其实眼影呢，在市面上呢，算是一个价格区间跨度还蛮大的，可能从几块钱一个到几百上千的。那我手上拿的就是我眼影堆里面相对来说价格还比较贵的那几盘啊。第一盘是植村秀去年的圣诞的限量，价格大概是600多块钱左右啊，你看都给我用出坑来了。这个颜色的话呢，是有棕色调和紫色调比较突出，然后中间有一个亮晶片的颜色，我真的是非常喜欢，已经一个很深很深的坑了啊！这个我是很爱，因为我觉得它真的是很好搭，它粉质还是不错的，显色度也是比较不错，但它有一个缺点，还是有一些些飞粉了啊！这个的话呢是迪拜的一个牌子，我前前后后买了他们家很多，2019年出的那一盘我也买了，但颜色我觉得真的是不是很实用。沙漠玫瑰这个盘，你看价格500多，这个眼影它的粉质呢就非常的好，你看这个板是干净的，就是没有飞粉的感觉。这一块我真的快用秃噜了，叫 Teddy， 我觉得我用完了之后可能会单独会去买这个 Teddy， 我觉得太好用了，很多商务场合都能用啊。虽然我还是一个比较爱化妆的人，但有一些像这种亮片啊，然后这种深紫啊，真的就是用的很少。你看这一块，我就基本上就没，划出了一条来。这几个真的没有用过，这个唯一用过就是刚才白不小心划了一条出来。5块钱再见。它还有很多很多的盘子，有4格的，然后有6格，还有9格的。接下来推荐的这个呢，是最近风很大的，它其实是好莱坞的一个比较顶尖的彩妆师出的一个自己的一个牌子吧。这个品牌呢，它打开是这样子的，给大家看一下，很重。价格大概是800块钱左右，打开你看它这个镜子就不一样哦，就有亚克力的感觉，它就是一个有棱角的镜子，然后呢颜色也是就很抓马就对了，它的粉就非常的细，然后显色度也是非常的强，几乎是所见即所得。那很多的颜色也是就是感觉好像你要去唱歌剧用的，这个，因为很喜欢，所以就买了3盘啊，给大家展示一下。它其实每一盘有点差不多的意思，但是又各有千秋。但当你真的把每一个颜色都买过来的时候，你就会发现绝大部分的颜色你可能跟我一样就不会用，可能就随手一抠抠过，这就是你用过它的唯一的痕迹了。大家可以猜一下我今天是用哪一个盘子来画的我今天的眼妆呢？答案是这个 NYX， 它的价格是不到100块钱。他们家的彩妆呢我买了很多，价格都是非常便宜的，你看打开真的是很良心哦，1234就16个颜色。它这个粉质的话呢跟这些大牌相比，因为价格也差了很多倍，对不对？它还是有区别的，但是我觉得这个区别呢不足以到你上眼之后被人看出来。像我们护肤品的话，它没有核心成分，但核心成分的话呢，可能就是你用便宜的和贵的其实是会有一些差别的，这个差别可能是你日积月累在用的过程当中使用的感受。但其实彩妆它的差别，尤其是眼影这个品类，它的差别没有那么大，它更加考验的是你这个使用产品的一个手法。所以其实如果说你是预算有限的姑娘，其实你完全不用去追随美妆博主说大牌出了限量然后我要所有的颜色都买齐，没有必要，这就是掉入了一个消费主义陷阱。其实对于我来说的话呢，我买这些的话不是因为谁推荐，而是我觉得说我喜欢它，与其你去追随美妆博主推荐的大牌，倒不如真的在眼影画法的技巧上呢去多多学习美妆博主的手法。我觉得价格包括品牌它都排在你的手法之后，这就是影后今天告诉你们的一个 point。 好了，今天纵横影坛数十年的中年美妆博母呢要结束今天的视频了，我又多了一个代表作，那个代表作就是价值15块钱的妆。好了，下期再见咯，拜拜。